用了很多层的海绵去保护住我们的配件。对。那全新喷胶枪系统，如果你担心配件昂贵，你也可以在购买之前先咨询我们不同机器、不同配件的价格，那这样你个人也有一定的想法和一定的考虑。那我们这边的热熔胶和冷胶喷胶系统在这一边已经用了布包浆去准备好了，减少损坏的风险也是我们的服务之一。我们会进行一个为期24小时的长期测试，保证我们的机况没有问题才出货。那因为保证机况没问题，在我们公司是非常重要的一个考虑因素。我们不希望客户收到货物以后，经过了长途跋涉的一个旅程，那结果是机况不理想的啊。我们不想说做一些对信誉不好的行为。那这一个机器的话呢，我们现在打包好了，我们也会陆续去发货。那今天呢，也感谢客户素未谋面，然后在国外就这样子下定了4套喷胶枪系统。